哎呀，小雪怎么哭了？我起来看看吧。母后母后，你不用起来，我帮你看看小妹妹怎么了。妹妹妹妹怎么哭了呢？让我来看看你怎么了，妹妹。姐姐姐姐，我饿了。好，那我去给你找一些吃的。来吧，妹妹，我喂你吃一些蛋糕。姐姐，我吃饱了，你快回去睡觉吧。好的好的。哎呀，妹妹真听话呀。哎呀，这小雪呀，真是个好姐姐呀。哎呀，我刚眯了着，这孩子又哭了，一天累死我了。小贝呀，帮妈妈看看你妹妹怎么了。我不要我不要。快点快点，你心疼心疼妈妈，帮我看一下。好吧。小贝呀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哭了？啊，姐姐，我渴了，渴了呀。哎呀，我去帮你找点水喝吧。我说小贝呀，这我也不知道找来的是啥，你喝点吧。喝吧。喝也喝了，睡觉吧啊，我也困了。哎呀，再睡觉吧。咚咚咚锵，咚咚咚锵，当当当当当当锵，锵锵锵。我说小贝呀，这咋在这一直蹦蹦蹦呢？别蹦了，别蹦了，我就要蹦蹦蹦。我说小贝他妈呀，我说你家小贝这咋有点不对劲呢？我就蹦，我就蹦，我就愿意蹦。妈呀，这孩子这不是喝酒耍酒疯了吗？哎呀，哎呀，这孩子没法睡了，我可不睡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，你们自己看着办吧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想睡个觉呀也太难了。对对对，不用睡了。